一在办前嘅族群，一个名嘅按到客家，神计划，神明天，客家爱四海传祖名，拥抱客家，客家偶像，客家归神家。过睇嚟20-30年，台湾嘅客家宣教工作非常艰辛。不过，宣教嘅上帝并冇唔記得客家，特別興起嘅當到客家宣教嘅勇士，也都唔該係客家人、河洛人、外省人，也係外國宣教士，都係同心成剛，也送客家宣教嘅內容，有偉人，有臨水。地球上帝本期也都成長30批、60批、100批。2005年到2014年，客服推動客家新年批改運動，出版非主洋的客家推土素冊，建立客家網絡交會，連結都市老客家體系嘅交會，舉辦以下擺嘅客家批改教牧研討會，關心韓國提升木柵生命老專業素養，從西到東，對北到南，全台行透透。更要強拋橋樑客家轉化之談，傳遞客家宣教嘅必要性老潔白性。更要幸福批改列車斷線區，社會客家鄉親歸轉成家。要召開天彩客家開業，老客家宣教大會大型起飛，必須各地客家宣教嘅火把，愛點燃客家宣教嘅猛烈嘅大火。針對客家從事家庭老自主嘅傳統，客服邀請嘅學者老牧者設計出符合基督信仰嘅建築理念，出版基督徒喪禮老建築手冊。韓國地各地以下擺舉辦聯合遵守建築大典，邀請客家領袖老客席政府首長擔任主理者，獲得傾聽。成立客家聲樂團，創作客家詩歌，先後錄製不同凡響嘅胸針老主耶穌歌曲 CD， 韓國到海內外各地獻詩帶領敬拜，滿足客家鄉親對母語詩歌嘅向往嘅心情。2017年，韓國大力投入現代客家詩歌創作，舉辦詩歌創作研習會、老發表會，期待通過現代詩歌前轉客家到客家青年，又特別以裝備組成客服長槍服務區，大眾年拜到客家體系，老當地教會批開服飾，持續投入裝備施工超過20年，客服新時代斷線區，這個當年寒暑假各舉辦100體育嘅青年嘅斷線區，到各地關心客家後生人嘅需要，未加持操練專業嘅屬靈生命。連結世界各地嘅客家聖工，除咗定期安排牧者老兄弟姊妹參加全球客家福音大會以外，喺嗰期2015年主辦第4屆全球客家福音大會，參加人數係歷屆最多嘅，本大家當我諾。客服參與印尼宣教老門徒訓練，客服節目同工去印尼翻譯教會。聽數翻譯種子先生師資訓練老培育，組織斷線區老年出名教會配合，希望得出年出名不老順行嘅客家人，老總路會客線委員會合辦宣教研習會老聯誼會，目標總派嘅牧者採主理合業。客服喺長期積極參與韓國推動客語聖經嘅翻譯施工。喺2012年，客語聖經新舊約全書出版，正亦係基督教嘅老客家文化嘅大事。客服喺各地舉辦客語聖經朗讀比賽，
鼓励关心客家宣教嘅教会，多多来使用客语圣经。客家福音协会係潮州派潮教會嘅福音機構，係因為客家宣教嘅意向來設立的。作為支援客家嘅資源平台，我哋嘅設立宗旨係傳遞客家福音意向，促進客家教會增長，傳承客家文化精華，實踐普世宣教使命。台灣有400萬客家人。全球有8000萬客家人，也有客家鄉親係地度嘅利得之民，信主嘅比例大於2%。客家福音工作，C5在主力同工，C5強力禱告，C5大力奉獻。